1米5， 110算不算胖？可以有空间。1米5 110是吧？1米5的话，到个90斤，100斤。3餐正常吗？不忌某口，正常，不要暴饮暴食啊，不会拉。哎妈，真烫！肚子有宝宝不行。1米5吧，108吧，下食可以，可以的，有的。我都是根据大部分医院的